块了嘞。好多渔船要进来又要出去哦。是。我们来看看这些渔船，它到时候要怎么样才能够出去或进来哦。你看看，哇，好热闹哦。现在这个时间呢，大概从每天下午的2点钟开始，啊，就是渔船开始陆陆续续的从外面外海把他们的渔货送进来。你可以看到左边的那条渔船，现在呢，船上好多渔货就准备用吊机把它吊到我们的岸上码头，准备进行拍卖哦。看这底下有螃蟹了。